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ason， 我是小芭蕉。我们现在正在前往我们的第5个东南亚国家印度尼西亚。不过我们坐的飞机是中转的，我们现在呢就中转到新加坡。我们现在就在新加坡的樟宜机场，然后现在呢是晚上的8点钟，我们的飞机呢是明天早上10点钟的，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有14个小时待在这个机场里面。所以说我们今天就不入境了，就只在这个机场里面逛咯。对，我跟你讲，单单这个樟宜机场就够你逛1天了。然后樟宜机场呢是被评为全球最佳机场之一，这里真的很大。我们现在在 T1 啊，T1这里一走过来就是各种奢侈品，这个什么 Burberry， 然后那边就是爱马仕，这个是巴黎世家，这个什么 Watch， 这个就不知道啦。你看我看到什么？这个大大的这个 LV 哦。还有迪奥在那边，哇，谁敢相信啊？这居然是在机场哎！它这个是什么？是水柱哦，漩涡水柱哎！哇，好好看哦！真的是那种漩涡哎，它是怎么做到的？兰蔻小黑瓶是吧？对，好大，好大的一个。这里有个711，看一下新加坡这边的711都有什么特色 ？No.1 selling， 卖的最多这个老虎油。它这个是新加坡币吗？是新加坡币，28乘以5，100多一瓶。太贵了吧？这里有意面呢。这个好像还划算一点哦。4块钱，4块钱也就20块钱。其实你换算过来，在我们那边的机场的价格也差不多，也要10来20块钱这样子而已。对啊，那好像在这里吃熟食会划算一点。对啊，泡饭。这里5块钱，这里快5块钱。我们买了2盒饭，最后还是买了2盒饭，49块2。我们今晚的晚饭就是这个，小芭蕉的是意面，我的是打抛饭。啊，吃饱了，终于解决温饱了。在这边也就只能解决温饱了，实在有点小贵啊，这边的吃的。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我们现在要去看樟宜瀑布。樟宜机场它有一个很大的瀑布，好像在 Jury 那里。漩涡瀑布。我看攻略好像说坐那个天铁那个 Sky Train， 在那个 Sky Train 上面直接就能够看到那个瀑布落下来，很壮观，很好看的。我们现在呢就要去坐那个 Sky Train 就在这里搭。主要是天黑，不知道好不好看。如果有的话，就这趟过来这里。啊，就这里 Jury 来了，我们进来了。然后过了这里就看到了。看到了！哇，它好漂亮呀！世界上最大的室内瀑布就是它。我们现在不逛了，累了。我们现在呢去找一些隐蔽一点的地方去休息。这边很多人都睡在这种躺椅上面就过夜，今晚我们也要这样子哦。我们现在是在 LV 的上面，这里就有好多这种躺椅可以给你睡啊！你看，已经很多人在这里睡觉了。前面还有个外国的小姐姐，直接躺在角落那里睡着了。我们就要去前面这种躺椅，这种躺椅是最舒服的，有2位置哎！哇哦 ，damn！ 哦，没有，被霸占了，被霸占了。哎呀，寻找失败，朋友们！我们现在在 T3，你看后面那一排就是我们想要找的，但是已经都满人了。后面其实有很多那种坐的，就像这种，但是你说过一晚上不能躺平睡的话不舒服。不行的话，我就直接睡地上得了。其实我也可以。3楼这里还有免费电影可以看了，他们说这里可以睡觉，上去看一下。走。哦，这个就是免费电影院。是这样子啊，正在播放《蓝甲虫》，就这样子睡觉，好吵，不想看，我想要找地方睡觉。电影院其实还不错，它其实不是很大声，重点是对于那种畏光的人，对于我这种畏光的人睡觉特别友好。但是它就是坐的，没有躺的，所以说如果说你真的很困，你坐在这里，就像你去看烂片一样，你就可以睡着，完全可以。我现在去这里的厕所洗漱一下。它这边的纸比德宝还要厚，可以。洗完了，洗漱完毕，整个人都清爽了。我们找到睡的地方了，就在这个办公台这里。前面呢也就是那个躺椅的位置嘛，但是已经满人了。然后像这种直接坐在这里睡的话又不舒服，
所以我们选择直接就躺在地上睡。厉害，厉害！这里还不错哎。你还有枕头吗？我觉得这样子都可以。对啊，但是这个好像有点高。你冲你的枕头，还挺爽的。我也觉得挺爽。就你能想象吗？我们就住在 LV 的后面。嘿，本来我还拿了片面膜，打算今晚在这里睡的时候敷一片面膜的。哎，想想算了，今天也没有干什么，等到回程的时候再敷吧。把贵重物品放在身上，然后用外套拉起来，晚上睡觉就踏实一点，这样子。这很奇怪吗？大肚婆，怀孕了。也不错啊，这样子好像也不错哎。OK， 小芭蕉累了，他就先睡了。然后呢，我还要，现在才11点半，我还可以剪个片，明天早起发片。能看到吗？现在11点半了，这个机场还是陆陆续续好多人。我眼睛红吗？我眼睛红，太冷了，那边我睡不着，我们再换个地方吧。这里这条通道这里空调就没这么冷。然后你看见前面有好多人在这里睡觉，我们到后面去。他们都拿毯子的，我们没有毯子。这里吧，这里暗一点，我们直接睡这里吧。OK。我还以为大晚上的机场还会很热闹呢，没想到大家也要睡觉了，都没人了。现在1点钟。这样子。Day 2。很老10岁的样子。现在是早上的4点43分，我昨晚是1点钟这样子睡了，大概现在迷迷糊糊去睡了3、4个小时这样子吧。你看我们现在就换上了这个长裤，因为昨晚就睡了半夜，就还是有一点冷，所以不穿外套的话真的睡不着。我看人家都拿睡袋，人家身经百战。凌晨5点的樟宜机场，点一杯他们这边的咖啡，这边是这边的自助咖啡机，美式，no sugar。加油！嗯，哎呦，21块哦，21块哦。这屏幕好高级啊20块钱一杯，心痛玩具。看前面，在这里坐。啊，在这里啊。他现在在欧那个美式出来。哦，尿，早晨的第一泡尿。哦，这样子给我。像那种实验室做血清。这里。哦。谢谢机器人。拿那个票。哦，这个，扫这码才能开，好高级啊！谢谢。哦，好温呐，有点在那种冬天里的一把火的感觉。嗯，冬天里的慰藉。哇，好苦啊！虽然说还不错。早餐继续来吃711。你要吃burger吗？我要吃我的鸡肉卷。我想这个。这个3块，这个3块5。出钱1丁啊！出钱1丁，出钱1丁吧，麻油味。OK， 我们这顿早餐67块。开吃吧。开吃，一个早餐干了我们67块。我心心念了它这个鸡肉卷。不好吃。嗯，好吃啊。很多 cheese， 你可能不喜欢吃。我以为是辣的，不辣的。711的水平。你说，哇，赚人民币花新币真的是太可怕了。心痛哦。还是找到了一个空位，可以这里躺来休息一下。这里可以充电、剪片、发片，舒服吧？好舒服啊，这个位置，怪不得那么多人都抢到那里。天亮啦，我们现在准备要去登机啦。我刚刚在躺椅那里睡了1个小时，好舒服啊，最舒服就那1个小时了。还是那个躺椅舒服啊。对呀，对。躺在地上的话就地有点硬，睡得不舒服，腰不舒服。就是哦，
而且重点，到时候回来一定要买一条毯子，一太定要，冷了。一定要。你有睡着吗？迷迷糊糊，不算睡得很舒服。嗨我感觉我待会儿要在飞机上面再睡一觉才行。虽然说我们有14个小时在这个机场这里，但是呢又是晚上，然后又要睡觉，所以我们其实这个机场都没有得怎么仔细的逛过。像那蝴蝶花园啊，还有那个滑滑梯，还有其他的各种商场 T1、T2、T3都没有仔细的逛过。这里真的很大，真的要预半天吧，半天的时间来这里逛才行。最主要的要白天。虽然说我们现在是白天了，但是我们现在呢要去赶机了，要去登机了，没办法，错过了。但这个不是主要的，我们接下来去我们的雅加达、印尼才是主要的。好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下期视频呢就要给你们看一看去印尼到底过海关收不收我的小费。我们搞落地签呢。对，下期见。